我是真后悔呀，为啥不早点买这个沥水垫呢？这以前呀，刷个餐具弄得台面总是湿哒哒的，现在好了，有了这个硅藻泥沥水垫，洗完的碗筷顺手就放在上面沥水，可方便了。它这个表面是科技皮的，吸水性强，还不会落在台面上，背面还是带防滑的。洗完的碗筷放脸盆里容易积水滋生细菌，可以铺上这个沥水垫，洗好的碗盆餐具随手放上面就能沥水，底部是科技皮的，洗完水不会漏到台面，碗筷沥干后放橱柜干净卫生，垫在菜板下面切菜还防滑，快给厨房备上几块吧。这个东西叫硅藻泥沥水垫，洗碗时就放在水池边上，洗好的碗盘餐具随手都可以放上面沥水，可方便了。表面是科技皮的，吸水性好，还不会漏到台面上，底部是防滑的，洗好的菜板也可以放上面沥水。喜欢的朋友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